现在是早上9点钟了，我已经来到了各位小哥哥们的房门口，他们还在睡觉。这里是早安明日之子，今天我们早上又可以让小哥们一起陪你起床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去看看小哥们现在在干什么吧。
一圈，起床开会去，赶快，赶快，现在就得起，赶快吧。现在就得起床开会了，司机已经要到了。起床，带着吉他，赶快。拍他，拍他，拍他！哎呀，我的妈！终于坚持下去开会，但我现在是臭死了，不要再拍我了，请各位手下留情，去其他房间吧，拜拜。别信。
这个世界都是反的吗？加油。怎么还没走啊？我的天！
天拍完我们的游戏，我回来上声乐课，太困了，忘记卸我脸上的妆了，感觉我的脸要毁了。早上好，你们记得吃早餐。我太累了，我再睡一会儿。真是大屏出现的，照着这个，镜头往后拉一点，这个，再找这个，我旁边你们。对的，那些信啊，你都放在床头，看，你都放在床头，没有丢的，然后呢，一封一封的看，
妈呀！哇！
不知道有什么意义哦。其他学员都走了，为什么不要拍我？拜拜。起来开开嗓。嗯。嗯，到时候排练了。
吃饭休息吧。因为这几天小哥哥们呢是连轴转，就各种拍照、选曲、练歌，所以今天早上我们尽量采取了不打扰他们的方式，但是也想让大家看他们，千奇百怪的睡颜，所以，今天中午还是会有直播，在12:30在腾讯视频当中与小哥哥们共进午餐，我们一起跟镜头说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一口强岛冰茶。